嘿，不能也绿的，不绿的，别推呀！橘色，那个鸡蛋糕，鸡蛋糕，鸡蛋糕。人家都有孩子了，是啥嘞？为啥嘞？好慢哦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戴个耳机。咚咚咚咚咚咚，这样一点任务啊？哈？这样傻傻不行，吃饭第一名。好。强迫症，去控制台，这个人打不动了。别退呀、这样输了嘞。算了，去监视器监视。哎呀，干嘛呀？怎样？我的嘞！啊，我不玩了，搞事情，玩学弟的。啊，你过来。女王是啥呀？来戴个帽帽。呃，我不能。啊，8个。选个蓝的，戴个没戴的帽。哦，开车开车。我不是杀手。做点任务吧。去哪里？哦，哦，做好了，走路走路。去标本室那边。去标本室。准了准了。啊，有任务啊！先做一下。啊，没人去嘞。
到我去了才那个。哇的妈的，漂亮！几时来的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再来是去万劳了，给我当杀死，气死了！啊！哦，shit！现在好无聊。换别的，换紫色。又习惯用这个。没人陪我玩。我当杀手啊！不是我，还蛮多的。我是不是遇见一个韩国人呢？看一下，韩国人呢？也不确定是不是。红的、粉的、黄的、蓝的，谢。电水绿色，我觉得这白色跟橘色有问题耶。我弃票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位呀。你虽然知道了，也是没这么特别呢。现在要到的是植物室，植物室清除垃圾。好久没玩了。现在要到氧气室吗？有点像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盖黄色进去。走吧，走啊！我是觉得白色有点黄，如果投一个的话，那就等于我们输了。破音，投吧。反正输了也不是我。不喜欢拼吗？也有可能是骗人的。哦，他是，还有一位去那个电脑，不是电脑，去这个差不多中庭呗。去那个好像差不多很像氧气室。会不会背叛他就是朋友的？
氧气是这边，这边。耶！最后一个任务，隔壁了。哇捞！啊！好刺激哦！究竟是好人赢还是坏人赢？兄弟，你这样子太明显了！你这样子，哎，居然不会被怀疑？成功了！要玩什么好呢？玩这个吧。6个人，这么快就满了。哦，刚好是棕色耶。好像没有人要。哦，我要这个啊！白色。我想打3手。不要退呀！哦，shit man！我要当坏人，气死人了！怎么这样子欺负人？人家明明好端端的，气死人了！我又不是。哦，shit！去氧气室的，这算氧气室吗？算了。不行，做任务就是要全部做了。怎么办？去看一下。哦，shit！怎样啦？我要好端端的玩。怎样了？这个太少了，换成雪地的好了。哦。我现在觉得我后悔了。挤在一起，嘿嘿。这样就觉得是2个人啦，呵呵。好恶心哦，恶心死了。IQ，100万 IQ 100万的话，那你能够当杀手。我想要陪人一起玩。继续。哦，shit！换了。卫生纸。完了。我又不是杀手。哎呀！钥匙圈。
嘟嘟嘟嘟嘟嘟嘟。现在是怎样？很远呢。不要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唉。哦，人说快点哦。算了。嗯？我有什么问题？嗯？噔噔噔噔就都马得，我哪有什么问题嘞？没电了，那个啥吧，啊，去另外一边，好暗哦。啊啊！这么快就拜杀？剩下的就是这两个杀手，如果投错了的话，那就别吵啦。来骗你。希望是对的，错了我们就输了。没事欸。嗯。哦，shit。啊，灯又暗了。不要逼着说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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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。不行。等于白色是好人。好讨厌哦。白色都要让白色出局。算了，我要退出了。大家拜拜耶，拜拜耶。